Hello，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游民软件官方频道啊，我是浩克啊。本期视频的话，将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批量群发 VI 功能啊。首先，我们找到消息功能，这里的话包括了监听、回复以及私发、群发这些功能。像还有一个消息点赞啊，像群发它分为转发和一个群发 V2啊。V2的话就是那种消息上面带那种按钮的，这个就是那种VR 链接，就是机器人转发啊。好的，我们先找到这个任务，然后的话看一下这个任务名称，我们可以自己修改，避免的话就是任务太多，找不到我们想要的任务，看那个历史日志，然后选择我们需要去进行群发的一个账号。群类型的话，我们选择一个加群群发吧，也可以选择自带群。自带群的话，就是我们先把群加好，然后用自带群，就是说，只发送自己加过的群。我现在用加群群发，加群群发的话，这里要输入这个链接。这里的话，我用我的测试群，因为加群群发的话，这样子它需要多个群连接，它才会一直发，不然的话只发一条它就不会发的啊。我这里的话放了10个，让它去发送。然后这个是 VI 消息文本，具体 VI 消息文本怎么去生成的，这个需要用到一个机器人啊，在这里 POST BOT 啊，像这个一个加号的啊，看见没？前面的是加号是内容，下面那2个就是按钮了。然后点击这个 START，这里的话点这个 C 开头的一个 POST 啊，点这个。然后我们再看这里的话就是一个文本，就是我发一些文字文本，然后下面带一些链接。这个是图片文本，这个就是我们的一个动态图片的一个文本，还有一个视频，我们就选择一张图片。选择好图片之后，我们再点那个 menu， 不，点这个回新增这里，把我们的图片发给他。发给他之后，然后他就会发一个这个文本模板给你啊。我们只要找到这个有带链接的，这个就是其实就是它那个按钮啊，这里。但是这个东西是要修改的，也就这个是我们的按钮名称，后面的话就是我们的一个按钮的链接啊。它这个就是等于就是个机器人，我可以把它改成我的尤米克服3。大家认准一下用户名啊，有些的话是骗子的用户名，大家注意一下啊。然后这就是一个按钮了，我们给它复制，然后粘贴，再按照那个换行再复制粘贴，等就是4个按钮，大家可以重复操作啊，有6个，1行3个也可以。然后我们操作完之后点击发送，它就会把这些生成出来，就是最后的文案啊是这样子的。你觉得没问题的话，点这个 ready。好，可以了，这就是我们的一个 VI 的一个文本，我们复制一下。好的，然后我们生成 VI 文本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发送 VI 消息了，就是这样的一个消息啊。在这里打开，粘贴一下，然后关闭，输入我们的群发数量，我刚放了10条链接，我们就10。然后这里可以设置是否回复私信，这个大家可以怎么说呢？玩熟练了之后，再去用一下其他的功能。像如果是有需要的话，可以找我，我会去教你们的啊。然后限制数我只放了1个号，就按1。修间隔的话是建议啊是18到35秒，但我这边是测试，给他看的话就5到10秒了哦。这边就已经设置完成了，我们点击开始任务就可以了。这个账号的话是已经失效了，我们得重新选个账号。然后再点击开始任务，这个的话是被限制群发了啊！这家号我都用了1年2年了，好多号都被我测试的已经不行了啊！我再试一下，已经发送成功了，我们看一下，
大概5到10秒它会发送一次，然后它会显示是这样子的，然后点击它就是到这个我的一个链接里面。这的话就是我们那个群发 V2啊，因为我用的是加群发，而且群链接都是放了一个群，所以说它只会在一个群发。如果我用加群发放了10000个群链接的话，它会分别在这10000个不同的群里面依次发一条。发完之后，但是大家也可以，比如说我有50个群，我每个群放2个放里面，那就是发2次，这就是我们的加群发。这个的话消耗完之后它就不会发了，所以说我们建议大家可以用这个，想要稳定发送的话，像那种不开会员的号啊，没有开会员的号，可以先从5个群开始，加5个群，然后在这5个群里面发，一直发。没问题的话，我们再加的群6个群、7个群或者10个群，慢慢去加。好，这里就完成了。这就是我们那个群发 V2的一个介绍啊。如果说有需要的，可以去找我。那个下方的话是有我的那个联系方式的，可以找我去进行测试。好的，视频内容就到这里了啊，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，再见。